你要挑哪一台？挑这个是？我眼睛这样好一那那个就是时间，可以啊，就会打给时间有啦。我去，哇，头前没有在那里。迷幻的缩动筒哎，它是保时啊，是不是？那秒数都挺短的。速效有点高。有了。有了，哎，10秒了。卡住。有啦。这台点数只有1点，感觉要早一点点。有啦，28。